科技3分钟，让你快速获得 AI 发展相关讯息。AI 公司 Stability 旗下的 DeepFloid 研究室于5月初发表了 DeepFloid IF 模型，在测试中生成的图片明显优于其他的纹身图模型。另外 ，DeepFloid IF 解决了传统纹身图模型中遇到的图中文字乱码问题，能够轻松控制图片上显示的英文字母或是数字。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在 Hugging Face 的测试页面，或者使用 Google Colab 的虚拟主机进行算图。若你要使用自家电脑进行运算，记得你的显示卡记忆体至少有16G 以上才能进行操作。Midjourney 在近期也发表了最新的 5.1 版纹身图模型。根据官方介绍，这个版本更加的有主见。根据 Forbes 的测试，与 5.0 版本的模型相比， 5.1 的版本生成的图片更加的自然，且看起来更像由专业的摄影师所拍摄。如果你想要使用 5.1 版，记得在 Midjourney 算图的参数最后加上 --V_5.1 即可。微软的搜寻引擎 Bing 整合了 ChatGPT 推出的 New Bing 服务，目标打造网络上遨游时的最佳助手。原本仅开放部分的账号进行试用，5月初的时候正式宣布开放给全部用户使用。你只要打开 Edge 浏览器，右上角的 Bing 按钮点下去，看到聊天的画面就可以进行互动。未来微软还预计会将 ChatGPT 整合到旗下包括 Office 系列相关软体服务，就让我们拭目以待吧。之前学院频道有分享一支影片，分享了 AI 时代如何快速制作会议记录。还没有观看的朋友，请下上方连结。影片播出之后，我们收到来自西动智能科技伙伴的回应。西动智能近期也推出了 Vocal AI 语音协作平台，除了可以上传音档、生成逐字稿之外，也支援会议记录的摘要功能。目前支援中文、英文与日文等语言。现在注册可以免费获得200分钟的会议逐字稿额度，推荐给朋友还可以获得额外的时数。先声明，本支影片没有业配，我们纯粹支持台湾在地厂商推出的有趣服务。以上就是近期我们观察到的 AI 相关讯息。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，欢迎在下方帮我们点一个喜欢。最后别忘了订阅泛科学院的频道。我们下次影片再见喽。